因为我方的资料显示，在不算资本利得税增加，因为对方没有试算资本利得税增加的部分，所以我方就先推论说，在没有资本利得税的情况下，我方的资料显示，会少掉，财政部有资料显示研究显示会少掉大概400亿的税收，对，然后对方没有具体的数字说它资本利得税到底能补充。社会公平做反驳，因为对方所谓的量能课税，他对量能课税的原则是理解错误。量能课税是指税负多的人课比较多税，税负低的人课比较低的税，就是按自己的能力来课税。那按对方的统一税率来讲，中间贫富差距中间的愿景会加大，因为我方有篇资料显示，台湾近5年贫富差距加大113倍，有份资料就最贫穷和最富有的人，他的贫富差距到达了112倍，然后就是我们可以推论，在我方的制度下，在我方有累进税率的制度下，就是依然存在贫富差距扩大的问题。那在他方的制度下，没有任何所谓的配套措施，对，因为他们没有讲实现社会，就在分离课税统一税率之下的配套措施，就怎么样再去确保社会公平。那我方就可以推论说，贫富差距一定会更加的扩大，那对整个社会的公益，那肯定是更加大的一个影响。然后对方还有讲，然后之后对我方的优点做论述，然后我方是讲对小额投资者的有利性。因为我方有数据资料显示，小额投资者就是这一份是依每年上市公司召开股东大会的名册资料的统计，是一个主计处应该做的统计。它的那个在104年就是在1到5万区间的小额投资者，它是占到80%以上，台湾整个的一个投资者的80%以上。那我们因为在对方的制度下，对方对小额投资者是没有保护的，在我方制度下，因为有扣抵的关系，所以小额投资者他会就是他税负是相对较低，所以我们可以具体推论，在对方的情况下会流失掉小额投资者的部分，他会降低他的投资意愿。然后但在我方情况下却是不变，对不对？所以对方所谓的就是对方从让经济环境更好来出发，对方让小额投资者课税，反而使小额投资者的投资去流失，这样并没有使整个经济环境变得更好，对不对？整个投资环境变得更好。然后最后一点，我想说，对方有讲，公司通过保留盈余，公司因为累进税率的关系，要保留盈余，就会去保留更多保留盈余，就是不要让它发出去，影响公司的经营嘛。然后我是想说，因为对方没有去推论说这部分的保留盈余到底有多大，它影响有多大，因为对方现在是要改变整个制度，所以说他要具体推论具体的数据说，他改变之后的利益有多大，他才能说他的改革的制度会比我方现存的制度更好。那对方还有一点讲到的是所谓的税负课税简化的问题，就环节简化的问题。可是对方要了解到，在对方的制度下并没有取消两税合一，就是所得税综合就合并申报的制度，它只是把土地所得分离开来。那所谓的步骤简化的问题，我觉得是不存在，因为另一个步骤还存在，你又单独出来一个步骤。好，那之后我再对方有提到所谓的我方的优势还有一个就是避免重复课税，可是对方有讲跟美国比较，美国有重复课税的问题，可是我认为在对方没有具体例证，对方改革所产生的优势的情况下，对方无法用国外的例子和国内例子相比说，他们两个可以符合，所以说对方要去改变整个现状，好，所以我方依然坚持科17%的全额扣抵，然后采45%的富人税，谢谢。就你刚刚所申论的针对你就是申论部分
方说我方的税收会减少。对，会减少400亿。我方这边有资料，需要。那您方可以推算给我看吗？这是一份报道。好，你就推算给我看。是在这边是财政部这份报道，你可以帮我读一下。是，但是这是他的报道，但是我方你说这是报道嘛？但是我方需要的是您推论的资料。好，那我就用推论给你看，因为我方还有资料。好，你方慢慢找，然后好，这一份是103年度综合类所得税每户金额按集聚，然后就鼓励的所有的金额按集聚来统计的。那我们就单看鼓励所得部分。鼓励所得部分，按民方的制度下，就是民方是没有任何的扣缴额，就是都是扣20%的税，所以说民方会损失掉我方在20%集聚以上的税。那经过我方的推算，经过这些在以前扣到40%以上的税的人，再乘上他们的投资金额、鼓励的所得金额进行加总之后，乘以那个流失的税额，比如说是。我们算它的平均是15%，然后那个税率算出来大概就是400亿左右。不好意思，我想打断您一下，对。民方刚刚所问的小户有到80%，请问80%的数据哪里？好，这是行政院主计处的一份资料，是一份股东投资金额分析报告，这个是104年度的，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按1%，OK，1到9000，你可以帮我读一下。1到9000是对，但是您方，对，这是主计处的，是真实的资料，那我方真实的统计资料。对。方下一个问题，好。您刚刚一直在提到公平正义、跟公平正义这一点嘛？对。所以说您方要为了公平正义，然后去牺牲掉其他3类也一样很重要的税收原则哦。我方不应该。对，所以您方的税是有办法去改善，除了公平正义以外，其他税收3类原则全部都要忽略，是这样吗？因为我方并不清楚到你方的3个原则是什么，所以我方也没办法。你方不清楚我方的3个原则，那我方告诉你一下，3个原则就是经济效益原则、基增减免原则，还有财政。在基增减免原则上，我方刚刚有申论，可能是你没有听说到，对。你方申论到的部分并没有讲到，我方的分离课税、就人扣缴才是基增减免原则嘛？好，那接下来我们进入下一个问题。下一个问题的话，您方说